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女孩，我就是喜欢她的可爱。她是做事认真，然后孝顺，她是一个很用心认真去做事的女孩。I like her very much. I have died every day waiting for you. Darling, don't be afraid. I have loved you for 1,000 years. I love you for 1,000 more. Time stands still. 你曾在你的 blog 上把自己比作一条鱼，说鱼上钩了，那是因为鱼爱上了渔夫，它愿意用生命挽回渔夫一笑。你说你拼命的游啊游，从 Cinematography 游到了 Go Coast。你问我，渔夫愿意在黄金海岸等这条鱼要吗？现在的我可以告诉你，渔夫自己不会等小鱼的，小鱼儿无用以生命就可以博取渔夫的笑容。他甚至还愿意用他的一生来陪伴小鱼儿，相守到永远。I love you, not because you are a prince, but because you treat me like your princess。这句话深深地感触了我。我很幸运，因为我找到了你，Harry。我想要跟你说，谢谢你愿意接受我偶尔的小任性，把我捧在你的手心。我爱你。亲爱的，这一天等得我好苦啊！等是笨笨的我一贯的作风，从等你在 lecture 出现，等着在图书馆向你搭讪，每天等着你 MSN 的回复，等着跟你表白，等不及要搬到布里斯本，到现在等你下班，等你说我愿意，我真的非常幸运，亲爱的。感谢你的出现，让我的生命的完整。感谢你常常在我身边鼓励我、支持我，甚至心疼我。我们的点点滴滴有哭有笑，酸甜苦辣，换来我们今天的幸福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让我们继续甜甜的爱下去。我希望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、再下下辈子还在一起。13520，医生，我爱你。